来看日本的核电，日本的首相岸田文雄表示，会重启无得用的核电厂。马克鲁要去测速带的这核反应炉，啊，即马的这反应炉一寡运转的时间会阁延长。你讲2011年福岛核灾了后，日本有大大降低对着核能的这挖苦，啊，毋过伫全球能源继续大起，即马因的能源政策有哪大转弯？日本首相岸田文雄第四日的日式专员会议中表示，已经只是看完日的年底进行提出具体措施，包括检讨增加设立新核电厂的可能性，也过明年夏天搁再启动制造核反应炉。那原子力发电所については，再稼働済み10基の稼働確保に加え。設置許可済みの原発再稼働に向け、国が前面に立ってあらゆる対応を取ってまいります。国民理解をさらに深めるための関係者の尽力の在り方など、あらゆる方策について年末に具体的な結論を出せるよう。一直到七月二日，日本还在咧运作的核子反应炉有七座，另外有三座是关起来在咧维修。不过在咧国际社会减少温室气体排放趋势带动下，日本政府一直在咧啥恢复核能发电。次世代革新炉の開発建設など、今後の政治判断を必要とする項目が示されました。2011年福岛核灾了，日本民众对核能发电拢抱持怀疑的态度，大部分的核电厂停止运作。日本政府会当用更加严格标准来做安检，因故为了要满足国内能源的需求，将会自国外进口更加侪天然气甲能源。但是岸田一直伫咧呼叫要减少相关的依赖。今年六月更加因为能源供应正严，东京宣布节约用电。伊讲，政府将会考虑和现有的核电厂延续。根据规定，使用基本年限是40年，上最会当延长到60年。强调，因为乌克兰危机，国际能源价格大起，也和公众舆论改变和核电政策有更加侪讨论的空间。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。